现任的教育局长、陈局长，甲咱所有的媒体，甲咱所有的社团代表的友士，大家算老早，大家平安出头天。咱拄则演唱的，这是台湾水区，是由咱的精神领袖郑义岳牧师所作词的一首，所有真侪咱台湾的国民团体，大家真肯定的一个台湾的用色的一个算是国歌啊。另外，咱郑政岳老师呢，嘛是咱台湾感谢前社长，嘛是教育台湾团的前前调子，嘛是不长以来从受的台湾校园教育。今仔日咱来遮，就是对着咱郑牧师以及郑社长两位先辈，两位咱的精神的领袖，对着因的精神来到遮，来到台南市政府，要甲咱大市长来提醒，讲咱台南是算是上本土的一个城市之一，咱需要的教育局长应该来呼应着咱台湾人民，特别咱台南市民真侪人的望，是爱加强着咱台湾本土的语文，包含着咱原住民的语言，包含着咱的客话，包含着咱的台语，遮侪本土的语言，长久以来拢互剥削着这个教育权。咱今仔就是要来遮呼吁咱的大市长呢，随着新任的这个教育局局长的人选，爱好啊上事，爱随铁腕担受，是安怎讲？台语也是家己的母语，其实拢无互学校重视。伫阮高中的时阵，阁有所谓的第二外国语的课程，学日本话也是西班牙的话，就是无台语。为着要考试，咱台语讲了较好的关系，咱的支持日本，咱练的会了较济对，这咱会当去网络去找，咱这咱讲社会咧，当然我是真无爱用大力这个来变啊，故意就要说明方便，我嘛就是用这个来讲，咱去人看到咧图，你应该去想着讲，要开始打母语应该是安那呀？若你个台母语咧，是要有够讲啦。就讲一点，这个陈修平，这个老师校长是安怎伊无适合讲这个教育局长的这个职位？其实伊伫这个男女的时阵，有另外一件代志，就是迄时阵因内底学生啊，要伫太阳花学院的时阵，要支持要办太阳花相关的活动，伊嘛是甲伊禁止，就是不准因的学生啊做这个支持太阳花学运的这个活动。所以其实按呢，昆风类都提供，以清末宗师按呢推办呢争持尼养土高油。我今仔日这个代表台湾笔会吼，来遮甲大市长请安面问候吼。大市长伫咧选即届迄个市长的时阵吼，是倒咧选，是安怎倒咧选？是因为国民党做啊上烂，烂甲遮人逐个都起杜啦起牌，甲全部票拢转互民进党，毋是民进党做了偌好，你若是2056年你想要做选总统，你莫淡仔笑想遮的什么中间选票，我甲你讲，你的票伫本土文化遮内底，你茫看阮遮的人几个人，阮这团去生根发晓，阮是规旁的，规个台湾拢是咱的人。你若要爱选票，你就来找阮。你若要搁请这种要来抹杀咱的迄个台湾本土文化的人来做教育局长，我甲你讲，阮会照三顿来找你。市长大市长，你也唔通袂记哩，阮有一群人，每一天，大家拢在努力咧提升咱家己咧逐天咧讲的话，咱的母语，谢谢。我简单讲一句话就好啦有人讲讲母语有啥物前途？讲母语你若讲有特点，绝对比会晓讲华语，干会晓讲华语人较前途。我简单讲一见证。我大汉后生，伊大学毕业做兵当来了，下面去参加补考，补考当来呢，我看呢，就甲问讲考好掉伊甲讲够无彩啦，
文论也无够无彩，高个伊句话讲，有够无彩，险险啊着第一名。一个自细汉汉头到尾拢讲无义，伫阮家绝对袂使讲中国话，中国话呢吼，讲来我甲推，一个中国话是伫外口讲的，是厝内讲的，所以呢，讲无义的囡仔并袂安尼变做反不了。过来会变抓掉，所以要看第一遍科普课就可能电影，如果有够无差，是无可能第一名。所以科普语的囡仔绝对袂输啦，会晓讲母语的囡仔绝对袂输啦。在这个情形之下，我来而且会使甲大家公开分享。陈修平校长，我对伊无讲真熟悉，但是我知影伊真有诚心，真有这个意思。咱即阵咧做的工作，伊拢会搁继续搁做。若加上咱大家。搁再甲伊斗相共，甲伊鼓励，我想即个工作会做比即马搁较好。这就是讲咱会使放心，咱会使放心。赖市长伫4当前启用着我，所以互大家无气焰。我嘛拢爱搁伫台南，市长嘛讲要搁叫我做个教育部分。陈修平校长，因为伊接到即个派任嘛，所以伊也是甲我拜托，我希望我会当。倾囊相授，就是讲所有的部署拢甲伊帮衬，我也有这个承诺。所以今仔日呢，我感觉咱的这大家意见真好，咱大家立场查得真在，这才是咱台南的一个所靠。台南若有这个，台湾就有这个，台湾若有这个，这个世界的文明才有平衡，才有健康。我也是用着这个心情啦，所以甲大家来分享。